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突然的出现怪声，却找不到声音来自何处的经验？又或是说，在快睡着的时候出现怪声，例如听到有人在低语对话，或是隐隐约约的脚步声，又或者是一声奇异的敲击。当我们快要入眠的那一瞬间，潜意识似乎悄悄开始了一段异界之旅。在这接近梦境的状态里，意识的边界彷佛变得模糊，像是打开了一扇无形的门，让我们有机会偷窥到另一个维度的片段。那些在半梦半醒中出现的低语、脚步声，或许并非幻觉，而是潜意识捕捉到的其他空间中的声音片段。在这一刻，我们是否真的只属于这个世界，还是其实在潜意识的引领下，短暂地穿越了多重现实，成为无数次元中的旅人？这种在睡前的漫游，或许能解释为什么我们会偶尔听见这些超越日常的声音。当我们进入睡眠边缘，意识与无意识之间的界限逐渐模糊，像是踏入了一个神秘的声音穿透状态。这是一种奇特的感受，彷佛身体已经放松入睡，但意识却在最后一刻保持着微妙的警觉。于是，耳边开始出现那些模糊的声响，隐约的对话声，轻轻的脚步声，甚至是断续的敲击声。这些声音究竟来自何处？是我们的潜意识在短暂穿越现实接收到的异次元回音，还是空间结构在那一刻产生了某种折叠，让声波从另一个维度渗透进来？或许这些声音只是我们脑海中的残响，但当我们置身于这个奇妙的半梦半醒状态中，世界的边界开始变得模糊，感知不再被现实所局限。这一切让人不禁怀疑，或许在入睡的门槛上，我们的意识曾短暂触及到了另一个世界的回音。更令人深思的是，这种维度漫游是否暗示着灵魂的本质？如果灵魂能够穿越不同的空间与时间，那么我们在这个现实中的存在，是否只是短暂的一个片段？这些睡前的奇异感知，或许就是灵魂探索的起点，一种潜在的回归，一种回忆起自我真正源头的方式。这些似真似幻的声音，像是来自灵界的耳语，或是平行空间的敲门声，引人入胜而又充满神秘色彩。许多人在接近入睡的时刻，彷佛听见了什么，有人低语着无法听清的对话声，隐隐约约的脚步声，或是像敲击门板般的声响，让人怀疑这些声音的真实性。这些声音究竟是大脑即将进入梦境时的幻听现象，还是潜意识的频率正在与其他维度重叠？如果我们的意识在入眠的边缘短暂地触及了另一个空间，那么这些声音可能正是那个世界中的痕迹，它们在我们的感知范围边缘闪烁，像是试图引起我们的注意。或许这一切并不是幻想，而是一种未被充分解释的感知现象。我们的潜意识是否在那一刻开启了通向另一个空间的门，让我们听见了那里的日常？这些声音可能是另一个维度的住民发出的无意之声，或者是那里的某种存在向我们发出的呼唤，一种无形的联系，试图突破现实的阻隔，跨越到我们的世界中。在这些短暂的交汇中，我们彷佛置身于一个边界地带，两个世界的界限开始模糊。这些声音或许并非特意针对我们，而是两个平行世界的自然碰撞。我们的耳朵成了通向异界的窗口，捕捉到的是平行世界的片段，像是一种灵魂深处的回应，提醒我们的存在并不局限于眼前的现实。或许在这些短暂的片刻中，我们的灵魂正经历着某种跨界的共鸣。那些听到的声音，捕捉到的微小动静，就像平行宇宙中的回音，一个次元的波纹轻轻拍打在另一个次元的边缘上。这些声音的意图也许并不清晰，它们可能不包含直接的讯息，却引发一种无法忽视的好奇和怀疑。我们所知的现实之外，究竟还存在多少未知的声音和存在？如果我们的潜意识在半梦半醒间踏入了一片我们无法用日常经验解释的领域，那么这个领域可能正是折叠在我们现实旁边的空间。
我们的耳朵捕捉到的声音，并非来自于我们的世界，而是其他维度的日常残影。或许正如我们在此生活一般，另一个维度中的存在也在这些边界地带活着。当他们的声音无意间溢出到我们的空间，便成为了我们在即将入睡时听见的低语、脚步、敲击。或许这一切还远未能被完全理解。这些灵界的耳语究竟是为了传递什么，或是仅仅一场偶然的次元碰撞，暂时无法确定。但它们像是黑暗中的闪烁灯火，让我们偶尔瞥见一丝现实之外的世界，仿佛在提示我们，灵魂的旅程并不局限于眼前的视野。这些神秘的声音，或许是平行世界中的另一个我，向我们传递的一种呼唤，一种无声的讯息，提醒着我们，灵魂的范畴可能比我们所能理解的还要广阔。而那些声音，像是敲门声、脚步声，也许是某个平行自我试图跨越现实的墙壁，与我们建立一种短暂的连结，提醒我们，我们的存在从未真正孤立。在睡眠的边缘，我们的意识处于一种微妙的边界状态，既未完全睡去，也不再完全清醒。这种意识的模糊与松散，似乎为我们打开了一扇通向未知的门，让我们得以触及那些深藏在现实褶皱中的神秘领域。当意识的墙壁变得透明，我们是否就此进入了一个科学无法解释的折叠空间？在这样的状态下，有些人声称他们仿佛能够听见另一个维度的声音，那是一种难以形容的频率共振。这些声音或许是平行宇宙中的对话，是另一个空间中某种存在的生活碎片，它们的频率偶然间与我们的意识产生共鸣，让我们听到那些神秘的低语、敲击，甚至脚步声。这种共鸣不是简单的声波传递，而是一种深层次的意识频率同步，仿佛我们的意识像一台精密的仪器，短暂地调到了另一个现实的频道。从量子物理学的角度来看，有理论认为空间与空间之间并非严密分割，而是有着无数微小的折叠和交汇点。或许在入睡的瞬间，这些空间褶皱交叠在一起，打破了次元的界限，使得不同空间中的频率短暂的重叠。我们的潜意识或许在那一刻进入了一种叠加状态，得以感知到那些原本隔绝的维度。如果真的是如此，那么每一次的入睡其实都是一次意识的冒险。我们并非单纯的陷入梦乡，而是进入了一场多重现实的边缘体验。这些声音或许来自一个与我们平行的宇宙，那里的存在也在过着他们的日常，彼此毫不知晓。但在某个奇妙的瞬间，两个世界的边界重叠，产生了短暂的共鸣。我们的灵魂彷佛在这些折叠空间中漂浮，听见那些日常生活的回音，一种来自他方的印记，提醒着我们的意识并不只属于这个世界。这些异次元的声音可能从未被设计为我们所能理解的，但它们却唤醒了我们对多重现实的渴望。每当夜晚降临，当我们步入睡眠的边缘，或许正是我们接触到那些折叠空间、穿越多重维度的最佳时刻。这一切引人深思，我们的意识真的仅限于这个现实？还是说，梦境只是一扇通向无限次元的门？在这些折叠的空间之中，我们的意识如同漂浮在时空的深海，无形地跨越着现实的边界。当夜晚降临，当我们的意识逐渐松散，脱离肉体的桎梏，我们似乎接触到了一个多重宇宙的闪烁瞬间，一个真实与虚幻无法划清的模糊地带。那些模糊的声音，那些来自另一个世界的耳语，成了我们灵魂的指引，仿佛在低声提醒我们，这个世界之外还有其他的世界。这样的经历让人不禁猜想，这些折叠空间是否本来就是一种灵魂的指引？或许我们每个人在入睡的边界都被静静地邀请去体验另一个维度的存在。这些异次元的片段如同梦中所见的幻影，但它们却带住一种真实的气息，似乎是多重现实中一个平行自我发出的共鸣。我们在这个状态中彷佛超越了现实的束缚，触及到了灵魂本源的深邃。
这种体验让人怀疑，我们的灵魂或许一直在进行着一场跨维度的探索。在这种半梦半醒的状态下，我们开始意识到自己并不仅仅属于单一的时间与空间，而是无时无刻都与多重现实相连。我们的潜意识或许在每一次入睡的瞬间，都在穿梭于这些褶皱空间，去感知另一个自己、另一个宇宙的生活。这些声音，这些隐约的低语，像是我们灵魂的投影，提醒着我们，现实是多层次的，梦境只是通往其他世界的开端。当我们接近睡眠的门槛，我们彷佛进入了一个由无数可能性所组成的领域，每一个声音都成为通向其他次元的密语。或许梦境中我们所经历的一切并非无意义的幻想，而是灵魂的一种记忆回归，一个平行宇宙中的自我与此时的我们共享一个短暂的时空，彼此的声音在无意中交错，成为我们在半梦半醒间所捕捉到的异界的讯息。在这种静谧的时刻，睡眠的边缘不再仅仅是梦的开端，而是通往未知的门槛。我们的意识短暂地探入多重现实，宛如置身于一个无限的可能性之海，彷佛每一声低语，每一记敲击声，都在邀请我们去发现，我们的灵魂远比我们所认知的更加宏大。也许正是这些短暂的异次元共鸣，让我们触碰到了灵魂的永恒旅程。在半梦半醒之间，意识如同漂浮在未知的边界，恍惚中彷佛听见了另一个世界的声音。当潜意识缓缓打开那扇无形的门，我们得以偷窥那片平行宇宙的生活片段。这些低语、笑声，甚至交谈的片段，如同悠远的回声，在我们的耳际轻轻掠过。这些声音不只是单纯的幻觉，而像是两个世界短暂交错的平行对话，一种短暂又隐秘的共鸣，让我们意识到另一边的生活并不遥远，甚至就在我们的耳边。或许在这些瞬间，我们的灵魂正以某种难以描述的方式跨越时空，在另一个宇宙中与平行自我相遇。这些声音可能是另一个世界中另一个我们正在经历的生活残影，那里的我们也许正在同样的时间入睡，也正在同样的边界上彷徨，试图聆听这边的低语。这种平行对话不仅仅是无意识的产物，而像是一种宇宙的镜像交错，将彼此的声音短暂地拼接在一起，让我们得以窥探到一丝平行世界的真实。这样的连接让人不禁怀疑，是否每个人都拥有着无数个自己，散布在无数的平行宇宙之中。每当我们接近梦境，那些平行的自我便有机会发出无声的召唤，试图与我们建立某种深层的联系。这些声音或许是宇宙的某种回声，提醒着我们的存在绝不仅仅局限于当下的现实，而是与无数的可能性交织成一体。或许在这些瞬间，我们的灵魂正以某种难以描述的方式跨越时空，在另一个宇宙中与平行自我相遇。这些声音可能是另一个世界中另一个我们正在经历的生活残影，那里的我们也许正在同样的时间入睡，也正在同样的边界上彷徨，试图聆听这边的低语。这种平行对话不仅仅是无意识的产物，而像是一种宇宙的镜像交错，将彼此的声音短暂地拼接在一起，让我们得以窥探到一丝平行世界的真实。这样的连接让人不禁怀疑，是否每个人都拥有着无数个自己，散布在无数的平行宇宙之中。每当我们接近梦境，那些平行的自我便有机会发出无声的召唤，试图与我们建立某种深层的联系。这些声音或许是宇宙的某种回声，提醒着我们的存在绝不仅仅局限于当下的现实，而是与无数的可能性交织成一体。在这一瞬间，我们的潜意识彷佛成了一位跨越时空的旅人，走入一个由多重现实构成的交汇地带，拾起那些来自另一边的声音。这些平行对话或许是短暂的，但它们却留下了深刻的印记，让我们感到彷佛曾经在另一个世界有过那样的片刻，彷佛有一个自我在另一边等待着我们去聆听。这种感知是那么脆弱而神秘，稍纵即逝，
如同梦境中瞬间捕捉到的真实片段。每当我们接近入睡，那些声音彷佛在低语着一个秘密，指引我们去探寻自己的多重面貌，去接受这个宇宙的庞大复杂与无限可能。也许在我们尚未完全理解的世界里，我们并非单独存在，而是同无数的平行自我共同构成了灵魂的多元体，无时无刻在进行着这场无声的平行对话。在这片半梦半醒的边界，我们的意识像是站在时空的门槛上，微妙地感知到另一侧的气息。这些平行对话彷佛在揭露一个不为人知的真相：我们的存在并不仅仅是孤立的，而是与无数个平行的自己一同编织成了灵魂的庞大网络。在那些模糊的声音中，我们或许在短暂地窥见另一个人生的轨迹，听见另一个自我曾经或正在经历的故事。想象一下，当我们的意识进入梦境边缘，潜意识开始游离于现实与非现实的间隙中，这种状态让我们接触到一种超越个体的集体记忆。这些声音可能来自于过去的自己、未来的自己，甚至是那些选择了完全不同道路的自我。他们似乎在诉说着那些我们无法经历的生活，提醒着我们每一个微小的选择可能都在另一个宇宙中形成了不同的命运，塑造了另一个完全不同的我。这些平行对话并不是单纯的听觉幻象，而是多重现实中无数种可能性的回声。我们的灵魂在那片刻间跨越了宇宙的层层屏障，短暂的与无数的自己建立了连结，让我们得以窥见其他版本的自我。那是另一个世界的我们在低语，在诉说，或许在分享着他们的悲喜、挑战与领悟。这些声音提醒着我们，生命的每一刻都是一场庞大的选择，每一条我们未曾踏上的道路，都在另一个世界被走过、被经历着。如果我们能够理解这些平行对话的真正意涵，那么我们或许会对现实有一种全新的体悟。每一个片刻的我们，都是无数平行自我的集合，都是无数经验与选择的焦点。这些声音，这些回音，让我们感到一种难以描述的熟悉感，彷佛有无数的我们正在穿越时空的屏障，试图相互提醒，试图唤醒某种潜藏在我们灵魂深处的记忆。这种跨越维度的平行对话，或许正是在告诉我们一个无声的真相：我们每一个人都是一个多元宇宙的缩影，无数的自己在不同的现实中发光、暗淡、成长、消亡。我们的存在从来不是单一的，而是散布在无数平行宇宙中的一个共振。当我们接近入睡，那些低语声，那些对话的片段，便是我们无数自我之间的交流，是无数生命经验在灵魂深处的汇聚和交谈。这一刻，灵魂与灵魂之间的边界变得模糊，彷佛我们都是一种无形的存在，彼此牵连，共同编织着一场没有终点的对话。在这样的感知中，我们或许开始明白，人生的每一个选择，每一个片刻，无论多微小，都在创造着另一个现实，创造着另一个我。这些平行对话提醒我们，无论身处何方，我们都并非孤独的个体，而是这场无限宇宙对话中的一部分，持续着一场跨越时空的无声交流。当夜晚的寂静被突如其来的声音打破，我们不禁在半梦半醒之间张开眼，试图抓住那一丝刚刚听到的低语或脚步声。这种经历或许听来熟悉而又诡异，像是灵魂在寂静中触及到一个陌生的边界。这些声音究竟是什么？是脑海中的残响，还是另一个世界的片段？当我们闭上眼，重新躺回枕上，或许忽略了一个惊人的可能性：这些声音其实不是我们无意捕捉到的，而是有人刻意让我们听见的。如果这些声音并非潜意识的漫游所致，而是来自于一个无法被我们感知的存在，当我们接近入睡时，意识松动，成为了最易受影响的时刻。或许正是这时，那些平行世界的存在开始寻找我们，试图用声音去打开我们的感知闸门，让我们听到、感受到他们的呼唤。这不是无意的穿梭，而是一种召唤，一种故意的信号，
像是某个未知的存在在另一边等待着我们的回应，甚至在引导我们靠近。而更令人战栗的想法是，这些声音并不仅仅是随机的片段，而是另一个你试图跨越维度，提醒你一些尚未发现的真相。一个平行宇宙中的自我，或许正在经历一场无法脱身的困境，并设法穿透我们的现实，在夜晚的静谧中发出微弱的求救信号。他们知道这种连结稍纵即逝，知道我们无法直接相见，但他们希望借由这些声音让我们意识到他们的存在并不遥远。当我们听到这些声音时，我们可能忽略了一个潜藏的事实，这些声音并不只是另一个现实的随机片段，而是另一个你，另一个我的真实声音，试图跨越无数层的现实屏障，提醒我们某个至关重要的秘密。这些声音带来的不只是片刻的不安，而是一种深藏在灵魂中的警示，一个必须去探究的谜题。也许当夜晚的寂静被打破时，我们不只是无意间捕捉到平行世界的讯息，而是被选中的聆听者，注定去解开这场跨越时空的对话背后隐藏的真相。